上来一位50岁左右的大妈，站在我座位旁边，然后拍了拍我，叫我给她让个座。因为我刚做过剧烈运动嘛，所以我也特别的累，我就没有理她。然后她就开始骂我，我就回了她几句嘛，她就打了我一巴掌，嘴里还说着，我站得腿疼，你背我回家吗？那我当时就赌气地说，我背你回家。她说好，然后她就还是不跌不休的在那里说着我。我就一路忍着，等公交车在一站停下的时候，我就扛起大妈我就往下跑，大概跑出去100-200米吧，大妈在我肩上嚷嚷着说她腰疼，我就把她放了下来，然后就把她送到医院。检查之后医生说没什么大问题，然后让她回家静养，还给她开了药，我也付过医药费，但是大妈还是不依不饶的不让我走，非要住院，叫我赔她医药费、精神损失费，一共20000多块钱。我当时把仅有的1000块钱都给了他，还把学生证押给他了，这才放我走。然后他说如果不给他这个钱，他就天天去学校找我。那我就现在感觉到特别的委屈。我就想问一下各位律师，这个钱我应该赔给他吗？大妈目测得有多重啊？不太重，因为太重的话